我到北京了，今天呢又被邀请过来拍杂志，而且是拍珠宝，有点期待哦。没没睡，四点钟醒来做了个美容仪。知道我们老师黑，但是这么直观的粉底色号对比。你是故意找茬是不是？这小子还知道带着手磨狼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可别把我逮住了。哎呀，终于见到本人了，我说无论如何我要把你弄过来。直接红肿，逼美次。How can I be sure？ 够了，这也是别晃了，因为记不住词，嘴还瓢，所以一直练，练，练，一直练。我们探讨一下杨家花台用的是什么。大白笔呢？人人人手一个，说明它很好用，才会让你买大罐。我今天化妆前，它就给我用了一下，它是又滋润，还可以有隐匿毛孔的作用。它卖的全面和蓝标，这个就是奶油肌妆效，那个就是控油的。这个熟悉吗？它什么时候疼我头脑啥的，我都不知道。因为它没有那么痛，所以可能点点点就不痛了。刷了它过你直播。原来是这样子哦，那必须的，那必须的。我们刚刚还在说你那片太好看了。现在收工了，我们要回苏州，明天要直播，拜拜。